我可以很真实的说，我就每一次在用心的去跟他沟通，出于朋友的这种状态，然后包括我们说到的静静，他私信给我的时候，我温暖了一天，我都背下来了。静静跟我说，他说你知道吗，我不是一个善于言表的人，就是当时录节目的时候可能没有说那么多话，当你们小伙伴走了以后，看到我们每个成员留给他的点点滴滴，他的内心感觉他是被关注和关爱的。他之前想到妈妈有的都是伤心，但是他现在想到妈妈，他觉得伤心消失了，他觉得我现在一定要过得好，因为这也是妈妈想要的。我希望就是这个手账能陪伴着你，就你把你所有愉快的、不愉快，就值得回忆的所有的点都可以记到里边。所以说2020，希望你的今年都能够有更美好的事情发生。我那一刻我觉得说，天哪，我全部的一切全都是我意外的收获。就我期待我自己能做到真的是为他们改善他们的那个生活，我不要求去设计你的生活，我只是给你生活更好的一个提案。哇，先震惊，来，哎，真的好大的变化，感觉很温馨。哎，哦，天哪，我都觉得这是不是我们家呀，设计太贴心了，好幸福呀，这个真的好惬意啊，我觉得。我真的没想到，我真的没想到啊，我的天哪，太厉害了，这才是家，太温暖了，拥抱拥抱。当你发现他认可的那一刻，我们是成就感的，是开心的，我觉得付出这些努力很值得。对，太感谢了。